世界公认三大天然良港分别在中国、美国、巴西。天然良港需要哪些条件？港口对一个国家又有多重要？港口的重要性，想必大家都很清楚。中国沿海地区经济能够如此发达，与良好的国际贸易分不开，而国际贸易又与港口分不开。港口是具有水陆联运设备以及条件以供船舶安全进出和停泊的运输枢纽。港口是水陆交通的集结点和枢纽点，是供农业产品和外贸进出口物资的集散地。但很多的港口并不能满足一个成熟港口的全部要求，其一定是在基础因素上不断人为建设而成。天然港口是少之又少，在天然的基础上还能够发挥出重要的贸易作用，更是凤毛麟角。可以说，如果一个国家有一个天然良港，就可以以最小的投入换取最大的利益，实现经济的发展。所谓的天然良港，指的就是不经过人工建设就可以停靠船舶的优良港湾。港湾的重要性也是在近代才体现出来。古代时期，人类大多在陆地活动，对海洋的探索少之又少。但自大航海时代开启后，海洋的重要性逐渐显现出来，港口也就成为了一个地方经济发展的关键之一。世界各国也开始追求这种自然条件优良的天然港湾。我们先来了解下判定天然良港的条件。一般来说，天然良港考虑的是海港的自然条件，比较少的考虑腹地经济产业和集输运通道等因素。首先要有天然掩护条件，需要有岛屿或半岛等地势来掩护住主要的风浪，形成比较平稳的水域，可以让船舶避风、靠泊和装卸。其次，有一定的水深条件，沙滩、泥滩等肯定是无法成为天然良港的。大型的货运船要想停靠，就必须具有一定的水深条件，同时得保障冬季港口能正常运行，不会出现海冰、淤冰等现象，这样会影响作业天数。还有要具有水域，有一定平地作为堆场，有通道可以对外陆运。可以看出，天然良港的要求非常多，任何一点没有达到就会影响作业，造成经济发展缓慢。自大航海时代开启后，随着世界各国加入到国际贸易中，国际上也评选出了三大天然良港，分别是中国香港的维多利亚港、巴西的里约热内卢港以及美国的旧金山湾。至于为什么这三个港口能成为世界三大天然港口，我们先从三个港口的地理因素来分析。中国香港的维多利亚港，港口面积大约21平方公里，地处东亚南部，位于中国南海北面，向东是太平洋，向南是新加坡，向北是中国广州等经济发达的大型城市。美国的旧金山湾航道水深一般在20英尺左右，最深处可达357英尺，地处太平洋东岸，美国西海岸，可以依托铁路等运输方式，交通十分发达，向东向南都十分便利快捷。巴西的里约热内卢港位于巴西东南瓜纳巴拉湾西南岸，东临大西洋，南接麦哲伦海峡、德雷克海峡。我们可以看到，这三个天然良港都具有一些相同的条件。首先，这三个港口气候气温适宜，港口终年不冻；其次，水域广阔，有天然优秀的避风塘；然后，陆海地理地缘位置优秀，适合作为节点；最后，陆地水系简单，不会对海岸构造形成决定影响。可能这时候大家会产生疑问，我们前面还说了，天然良港不考虑腹地经济产业和集输运通道等因素。确实，判断一处海岸能否成为天然港口，当然不需要考虑这些。但是作为世界三大天然良港，那肯定是在天然的基础上能够发挥良好的带动经济的作用，船舶和陆运贸易都能很好的运作。从这几点我们能够看出，形成一个天然良港的条件，简直就是要天时地利人和缺一不可。而之所以介绍了这么多关于如何判断天然良港的知识，是因为目前的世界三大天然良港已经不具有时效性了，这三大已经是过时的排名。我们先不说中国香港的维多利亚港的吞吐量有多恐怖，光是中国江苏的苏州港都可以全面吊打巴西的里约热内卢港和美国的旧金山湾。而且苏州港还不是海港，是河港，所以大家也不用过分迷信所谓的世界三大天然良港，因为当时并没有考虑到国际主航道的便利性和最重要的腹地条件，只关注于港口本身这一亩三分地，也就是我们前面说的对于天然港口条件的描述。
首先，我们前面提到了要具有良好的避风条件，而且水域面积要大。但是水域大不代表海湾得大，像孟加拉这种超大海湾，甚至完全没办法避风。香港、里约热内卢和旧金山都符合这一点。同时，像中国的宁波、舟山港、青岛、大连、三都澳等都具有非常优秀的避风条件。然后是港口到腹地的天然交通条件好，以及腹地广阔、人口密集、经济发达，这几点也是天然良港的重要标准。现如今成为最重要也不为过。为什么说世界3大天然良港已经过时了？因为过去的中国经济水平并不高，各地区的经济水平更是不用多说了。只有一个香港是经济繁荣的地区，但现在不一样了。中国经济的快速崛起，加上中国沿海地区各种大型城市拔地而起，许多当初被忽视的港口都成为了贸易运输的重要途径。世界经济格局也在几十年的发展中大洗牌。目前国际经济密度最高的地区，东亚、欧洲以及北美。巴西的里约热内卢港自然就直接出局，美国的旧金山湾腹地地广人稀，其中加州中央谷地、落基山区和大盆地加起来人数不到3000万，甚至不及中国沿海一座城市的人口数。而有着珠江入海口依靠的香港维多利亚港就大不相同。随着中国经济发展加快，维多利亚港在国际上的地位也逐渐走高，所以近来就有很多网友对世界3大良港进行了大洗牌。自然一词随着人类建造水平的不断提高，也就显得没那么重要了。世界第一应该是中国的长三角港口群。我们前面提到了宁波、舟山港口，其避风条件和水域都十分优秀，加之与上海港口距离十分近，两者组成的上海、宁波、舟山港口群，也就是长三角港口群，可以说是目前世界范围内集装箱吞吐量最大的港口了。然后就是国际贸易中避不开的中国珠江三角洲。世界银行报告现实，珠江三角洲在2010年就已超越日本东京，成为了世界人口和面积最大的城市群。以广州、香港和深圳为核心的珠三角都市区已经成为了世界最大的超级大都会，而珠三角港口群自然也应该位居第二。最后是欧洲的莱茵河港口，与入海口附近的鹿特丹、安特卫普、阿姆斯特丹等地相结合，规模也是十分庞大。随着时代的进步，优良港口的判断必然要考虑到社会经济发展水平。中国港口规模的庞大，也从侧面反映了中国作为世界第2大经济体，在国际贸易中具有强大的影响力。中国的国际地位在20年的风雨中也渐渐站稳了脚跟。